民进党的英系还有新潮流，这一回选战当中有好多位的立委落马，而总统蔡英文即将卸任，总统当选人赖清德也退出了新潮流，恐怕会冲击到民进党的派系。他现在啊，这党内的派系重组，现在就传出了英系可能会靠拢声势高涨的高雄市长陈其迈，让英系转型叫做卖盟。不过呢，这英系立委蔡依瑜他认为说，其实他们是在针对彼此的需求进行合作，因此不会立刻改名卖盟。一个赞！总统当选人赖清德和高雄市长陈其迈肩并着肩，一起比出大大的赞，要给高雄大大鼓励。只是赖清德眼睛一瞄，发现有人放枪。啊，如果你话比赞的时阵，为人比自己，为人还佫比自己的呢？大家还佫比自己，表示讲吼，哇，咱家真坚定啊！赖清德南下高雄启动卸票行程，姿态轻松的开启玩笑，一旁的陈其迈也跟上脚步调侃起赖清德。责任真重啦吼，啊你看我今仔日，我两个今仔看起来差不多吼，我看做总统的老作品的吼，非常放心吼。赖清德当选总统，民进党顺利延续执政，让党内欢呼声不断。只是总统蔡英文即将卸任，赖清德也退出新潮流，恐怕会对民进党的派系造成冲击。外界猜测英系成员可能会靠拢一向与英系友好并且声势高涨的陈其迈，让英系转型为卖盟。我们是鸭系啦，哦，这个黄色小鸭哈，要在那其实我在高雄那专心市政。陈其迈用玩笑带过话题，不过这回立委选举，英系大将立委罗志正和苏志芬连任失败，立委刘兆豪和江永昌也不会续留国会。虽然英系新增生力军吴佩益，但还是让英系受到重创。而新潮流立委则有赖品妤、郑云鹏等五人中箭落马，赖清德也退出新潮流，为民进党未来的派系发展留下悬念。未来我们一样，这个团结在市长的领导之下，大家全力的来支持中央。不同的选区啊，我们针对选区的需求啊，大家彼此合作串联，应该不吼，讲啥物，我即马得爱改名吼，啊，变卖盟吼。英系立委蔡依瑜否定英系要转型卖盟，反倒是新潮流的赖瑞荣在脸书发文回应陈其迈的小鸭戏，说民进党内的派系飘出浓浓的重组氛围。记者夏运成、张荣轩、SN 小组台北高雄采访报道。